大哥，这车里这个指针板已经贴完了，就这个，地板下面这块一共用了是1.8，金灿灿。现在是正在量那个滑道的应那该是多少？一个，应你看，该看这块，把线到时候嘎掉。画的这个滑道的位置，一会儿给它嘎掉的。老难了，这个是吗？要求老精了。你想那个滑道啊，是安在那个地板，安在那个铁皮上的，然后咱们这板是在滑道上面，你就得量尺，然后把这滑道的印儿画出来，对对相对，当得精确了，不精确就完了。精确到毫米。挺费劲这玩意儿。这个滑道这个位置还不是单纯的去嘎板儿，是那个，箱，嘎个槽箱里。对，是嘎个槽箱里，还不是说就是啊一块板儿，你整个就给它一条就嘎掉，这样式的比那嘎一条难多了，这是两口子抠要出是来把嘎那块出儿。去啊？什么？这个活儿就要干得非常的精准，要不然到时候沟挖出来了之后，那个，滑道安上了，坐着它镶不上，是不是？对呀、啊，两面你必须得给它整的，就是距离、位置啥的都非常的精确。先来这一头，精准到毫米，用那操尺，操尺用那把。搭好之后就是这个样子的，这块也马上完成了，看啦，整的挺好，相当细致，带劲。跟电脑下料有啥区别？请问？这个地板已经嘎好了，我以为直接可以放在车上呢，结果大坤说还得铺那个泡沫板，因为光这一块地板呢，就是不够这个滑道这个高度，还需要用一层泡沫板给它架高。他俩都在嘎这个泡沫条子，这玩意儿好嘎是不是？也还行，有劲儿。就这样把这个泡沫条子放在每一个棱的中间就行了，上面垫上咱们刚才裁出来那个板子，那个地板。现在就要固定这个滑道了，厂不子用。放号了，给它压着点儿，给它压平的。正常是得那个安完地板革对，才在这。现在地板革大哥没拿来，大哥说晚上有点事过不来，明天才能送来。那明天还得是给它拆了。完了之后再整。对，这个滑道这个板儿吧，一共是三块板组成的。你用滑道把它压住了，这三块板的接缝都是平的。你要如果不压住的话，它到时候就容易不平。整的真挺好，看，后面这块也嘎出来，后尾部这一块也放上。哎呀，马上咱们就可以看到成品效果了。现在整个这个
这个车的地板铺完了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几块板子起什么作用呢？这块板子上面有三个螺丝，两个板子接缝处压一块板子，用三个螺丝连接，然后这块这个板子这个缝非常非常平，一点缝都没有，所有的那个接缝位置大坤和小舅都已经做上这个连接板了，到时候底下的发泡和胶干了之后，咱们把这个板拿掉就完事了。咱再看一下这轨道啊，现在天有点黑了，这轨道也是严丝合缝的，跟这个咱们自己扣这个槽也是严丝合缝的，到时候把地板革从这块塞进去之后一压就是一个平面 OK 了，就等明天大哥的地板革了。又是一天啊，这天又黑了，这干活也不扛干呢，整整天就黑了，是不是现在天短了？是天短了，6:30就黑天了。看看大哥这车铺上地板革，明天相当板着了。